Hi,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Fangas Nayaw from Masingkiay. And today is the all live event of Masingkiay, the last day. We try to communicate with the world, and we try to find the universal value toward the individual value. So, basically, we try to live here. So you will see that all the installation is like a mess. But if we want to really communicate with the world, we have to understand how the culture of ourselves. All of the performers are from different tribes in Taiwan. Also me. Also the performer next are going to show you, and also the all the performers in the campus. And the most part in our traditional culture in Taiwan, indigenous people's culture, is about the transmission. Our elders always tell us, learning by doing that. So even now, with the high technology or something like electronic installation, but we still want to keep the tradition of our own. So it's not showing at all. Like the ceremony we just do that. This is like the, we have to warm up ourselves to the ancestor, and we do the welcome the ancestor and feasting the ancestor. And then today will be the last day. So in the end of the event, we will farewell to our ancestor. So it's really a pleasure to be here, to share the culture and try to find a new way to communicate with the world and our traditional value. I have to say thanks, Catherine, and thanks, Center Culture of Taiwan in Paris, and thanks all the people who live here or in the England or in Europe. They really give us a lot of sponsor or something like that, even the wine here, because this is like the path, the alcohol is like a path toward the ancestor in heaven and or in the sky. So in this part, the last days, we have lecture, we have performance, we have lecture performance, and we also have the participate performance. It's all about the communication with the world. We want to try a different world, different type of performance to communicate with the others. And today is the last live event. Today, the performance will be the Bihao. He's from Taiya tribe in Taiwan. And now he's an actor. But before he's an actor, he didn't understand how his identification about his life. So he traced back to the original place, to his mother and to his father, and he's trying to ask the cultural thing about his family. But it's still a long way to go, and we are all here to support him to make this happen. So let's welcome Bihao from Taiwan, Taiya tribe. Sorry, if you are really, because Pakongko is like the storytelling in our tribe, so if you are really interested, we still keep the yellow box for you. You can come inside the campus and you can feel the communication of our us. Because we try to use the number of words always about emotion and the physical movement and something like that. So if you are really interested, you can just come in and join us. All the yellow bags is free for you. And also the cameras, you can stay on the ground. Thank you so much.
大家好，我是赖浩哲，我来自台湾，我是台湾太阳族。我怀祖，什么瓜啦？我告诉木瓜，有道掌柜。我出生在台湾苗栗，我1988年出生，上个礼拜刚过37岁的生日。我生日快乐！哎呦，你们真好，谢谢。我出生到现在其实从小到大都有一个小小的疑惑，就是因为我一出生下来就是在苗栗的城市，没有在山上一起长大。 我爸妈都是太阳族的原住民，可是我生活周遭都是汉族，所以虽然我每次过年逢节都会回部落跟族人一起过节，但是不是每一天都是圣诞节，或是不是每一天都是新年。其实有一件事情蛮怪的，就是我在学校求学的时候，小朋友都会看着我说：“你是山上来的孩子。” 我到部落回去过年的时候，部落的人会追着我说：“小朋友，会追着我说，你是城市来的小孩。既然很多人都说小孩不会说谎，那我到底是哪里来的人？”我爸妈希望我可以从小到大都好好的在城市读书，因为他们希望，既然我都出来了，就要好好的工作这一切。 除了在家里，或是在学校，我都会被大人说教。像在家里的时候，我爸妈就会跟我说：“你一定要好好读书啊！山上哪有多人像你有钱可以出来这边生活啊？还有，你为什么那么晚回家？” 你干脆不要回家好了，你跟你的那个表哥表姐一样，还没有结婚就去生小孩子就好了。我在学校的时候，老师会说：“浩哲，你一定要好好读书，你知道吗？这个年级只有你是唯一的原住民，你绝对不要走偏，因为你是背着十字架的人，什么？”耶。 这就是我一开始认识原住民的标签，因为他们的标签，我开始认识了原住民。他们仿佛很害怕我可以成为他们眼中的原住民，因为这些负面的标签、负面的想法开始让我远离我的亲戚，远离我的部落，远离我自己的文化。没有错，我一样在城市读书，我还是把成绩用得蛮好的。 我记得小时候的时候，我在班上总是前三名，然后大家都看着我，很羡慕我，我觉得走路有风，嗯，很帅，这样。但是呢，我很享受之余，有一天呢，在有一种眼光是我从未感受到的，那是发生在一个班会，本来。 我们班会的时候，老师很喜欢做一件事情，就是把全班聚集在一起，然后叫一个人站在台上。有时候是因为要鼓励他，他可能考试成绩非常好，要大家为他鼓励鼓励；也有可能是这个人从头到尾就做了一些坏事，从头到尾没有人喜欢他，要我们彼此接近。今天我被老师叫到了台上。 全班同学看着我，我在想，我爸还没有考试哎，现在就要发表扬我吗？是我成绩考得太好了吗？还是我做了坏事，我上节课都是东西被发现？我跟你一样，我就站在台上不知道发生什么事。这个时候，长长的沉默，老师深吸了一口气，他跟全班同学说。 浩哲的爸爸妈妈昨天离婚了，我们要一起陪着他，因为他是原住民，我们不能让他走偏。我站在台上不知道我该看哪里，全班同学看着我，就像是看着一个
奇怪的博物馆的展品一样，我不知道我的眼睛要看哪，我不知道我的手跟我的脚摆在哪里，我也不知道那堂课到底有没有下课，我只知道那一年是1997年，香港回归中国，我爸妈离婚了，我必须要跟我的姐姐和我的爸爸一起生活。没有错，我爸妈离婚之后，一样把我的成绩搞得非常好。我记得有一次在上课的时候，突然传来了一个广播的声音，噔噔噔噔。六年六班同学赖抱着，六年六班赖抱着的同学，听到广播，请在下节课到教务处来。噔噔噔噔。我在想，到底做了什么事情要去教务处？我一直走，一直走，一直走，走到教务处之后，我发现，原来是因为我成绩太好，我得到一张支票。对，这个支票就是因为我成绩好到可以拿奖学金，我好开心，我的笑容笑到耳边这里，直到我发现那个裁判小姐发现我签完名之后，发现我是原住民。他拿了那张支票，他抓住支票的一头，他跟我说：“你是原住民吗？”我说：“是。”“你这张支票要给谁？”我说：“我爸。”“你爸每天都会回家吗？”我说：“不是每天都会回家。”“你叫你爸不要拿这张支票去买酒。”说完之后，他轻轻地放开了手指，我把这张支票好好的折起来，放到口袋，走回教室。我那时候已经长大了，比你还大一点点的。我大到想说，我可以听得懂人讲的话，是不是话中有话？我在想，那个承办小姐为什么不问我说我爸的职业是什么？我可以告诉她，我爸是警察。他不回家是因为他必须要留守在苗栗的一个警局里面，所以没有办法回家。那一年是 2000。2000年，全世界都在举国欢腾，在迎接千禧年的到来。可是我不知道那个承办小姐到底做了什么，她的思绪、她的观念就停在那里，没有往前。完了，我们继续往前，我的时间继续往前走到2004年的时候，我终于考到了一个高中，我要升高中，而且我成绩非常好，我可以到外县市去读书。我好开心哦！可是，在开心的同时，生活不会让你那么如意，它会丢出一颗炸弹。字幕上面写的是柠檬哈，炸弹。为什么呢？因为这故事是，我的朋友同学，他邀我下课时间的时候，有话要跟我说，我就在想，太好了，一定是要跟我讲。快点，我告诉你哦。我们今天啊回去的时候，可能可以去跟全班一起开一个 party， 或者我们可以去计划去哪里玩，对不对？事情不是我想的这么好啊，小姐，你可以帮我一试吗？充当我的朋友，可以不可以？来来来，我的朋友速度会比较快一点。来，你是要 he's here， come here， she is my friend。OK， sit here please。 我的朋友把我约出来，然后就是要跟我聊天，就想是要跟我讲话，要跟我计划什么。没有，你是我，我是我的朋友。他非常生气，他说：“赖浩哲，你凭什么？因为你考到高中了不起，是不是？”我告诉你，要不是那鬼制度的话，我如果是原住民的话，我也可以像你一样，不用考试就全部可以考外面的先生。我告诉你，要不要吃到账？我不管告诉他什么，就只是因为我的成绩比他好。他否定了我的努力，他考到外面的学校嫉妒我。不管我怎么跟他解释 ，My friend， listen to me， 朋友听听我。就算我没有考试加分，我也可以考到外面的学校。但是这个对话，各位看到吗？破裂了啊！我的朋友再也没有理我了哈，谢谢你们哈。所以呢，在我的生活里，因为我们的原住民台湾有一个政策是，
希望每个原住民都能享有高等教育还有教学资源，所以在考试的时候会有额外的加分补助。就是因为这件事情，我朋友否定了我的努力，也因为这件事情，我开始碰到陌生的人，我不敢告诉他我是原住民，我不敢跟他谈论关于任何原住民的话题，因为我不知道他认识的原住民是不是有任何标签在他脑子里，爱喝酒，爱不回家，啊，感情纠纷，哦，从头到尾就是浪费社会资源。但是直到2007年 ，2007，我考到了大学，我考到了一间艺术大学 ，University of the Arts， 我好开心，因为它是我的，我碰到了的专业表演 acting。啊，我忘了说 ，I am an actor， 我是一个演员。你们现在可以掌声。啊，我是一个很奇葩的人，因为表演这件事情呢，它打开了我很多想法，包括了我的生命经验。它教导我就是，你必须要做的事情。它让我彻底的转换我的观念，包括我是原住民这个身份。哎，我有一个小小的问题 ，a little question you can guess。你们知道演员在表演之前要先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 ？OK， good conversation。Drinking？ Meditation？ 哦 ，Anybody？ 我告诉你，其实没有这么困难。很简单，不是戴上面具，不是拥有很多的才艺，而是认识自己。因为唯独认识自己，你才有机会知道自己的有跟自己的没有，知道自己的能跟不能，你才有机会进入另一个人的角色，进入另一个人的角色生命跟他的灵魂。在表演这条路，我就举一个罗密欧与朱丽叶的故事给大家听。成千上万的很多罗密欧、朱丽叶，假如我今天是一个罗密欧，我看到一个高台上面有一个很漂亮的朱丽叶，我看到他叹息的时候，我会非常的难过，我会再看他说他到底为什么事情一直在难过，我的心情会跟他揪动起来。这个时候我就要回到自己的身上，我必须要问自己，我什么时候爱上一个人？我什么时候因为一个人的一举一动开始牵动我自己的情绪？所以你必须要很诚实的面对自己，也就是为什么成千上万的朱丽叶、罗密欧有成千上万的版本，可是每一个留下来，那是因为好的表演者会尊重自己不同于个人、不同于别人的一个自己的个体。在接受表演的训练之下，其实我有拍过电视，我有拍过电影，我有跳过现代，而且我还得过了两座个人的讲座。好，你看，谢谢。第一个讲座呢是在2006年，那是我扮演的一个角色，是演一个重度自闭儿。这个故事大概是在说，一个长期失能的失能的自闭儿被长期照顾的哥哥带去山林，刻意丢弃了一个北哥。但是2006年，我得的第一座个人奖项，第二座奖项是在今年会上映的2019年会上映的，是一个 Gentleman's Bar， 是关于同志的题材。然后我在里面饰演的是一个很胖的清洁工，非常丑，然后在非常健壮的帅气的脸孔的按摩师跟客人之间需要存在的一个也极不需要爱的那个时候我还为了这个角色胖15公斤，这也是我去年底得到的第二座个人奖，想听一下，好像挺好的。好的，
定有更多看不到的失败，因为演员这个行业其实会碰到很多不确定性，像是我可以准备一个准备好的题目去完成它，但是演员永远有跑不完的 audition， 所以像在这种情况下，我会很心慌。在心慌的同时，我其实有自己处理的一个方法。然后在这个心慌的过程，我其实是要安慰自己的灵魂。如果你们愿意的话，你们可以闭上你们的眼睛，让我们一起用我的方式安抚我们的心。So now you can close your eyes, and I will follow you.这个时候我都会唱一首歌，星星数不清，星星很寂寞，我只有一颗，怎么能与星星比？太阳下山了，明天还会再出来，可是你走了，明天是否还回来？风你不要停，那是我的爱。当我安顿好我自己的灵魂的时候，我相信我就可以迎接接下来面对的事情。其实我碰到表演这个行当的时候，行当我演过很多角色，差不多将近有200多个角色。很多人会问我说：“哎，你是怎么处理角色的？你是怎么切换的？”其实角色功课我不会偷懒，演员该做的事情我都会做。我唯独有一件事情是我自己才有的，那就是我会让自己独处，就是找一个非常没有人在的地方。谢谢你。但是我会找一个非常安静的地方，关于我自己。我现在只有10分给你。接下来呢，我会为大家呈现一个片段。这个片段是我今年2019年10月在剧场的一个表演，叫《十二怒汉》。它是改编自电影的《十二怒汉》，它里面讨论的它的呈现的片段是：我是12名陪审员之间的其中一个，我正在说服大家让被告投死刑。现在为大家呈现这个片段。你们知不知道被害者家属住在哪里？你知不知道？你知不知道被害者家属到底住在哪里？错，不是住在
被害发生的事情的地方，而是住在地狱里。你知道为什么他们住在地狱里吗？他们刚刚在法院上情绪失控不是演的，是因为他们住在地狱里面。请问一个正常的家庭，有需要三天两头跑殡仪馆、跑法院，被迫看着被砍到血肉模糊的家人吗？我们的司法今天如果没有办法帮助那些住在地狱里面的人还他们一个公道的话，请问我们的司法还对得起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我们刚刚是站在凶手的立场，现在大家我们可不可以试试看站在被害者家属的立场？可以吗？这个角色就是让我进行之后可以依循脉络去演出的，但是有些角色呢，他必须要很快速的进入到一个身体状态，到一个情绪里头。我这个时候除了安静之外，我就会借助一个外力，像是身体运动，让自己呈现在一个很崩溃的地方。像接下来我要呈现的片段是奥菲利亚的独白，monologue， 它是改编自它是出自哈姆雷特机器的一个片段，然后哈姆雷特机器的片段又是改编自莎士比亚的哈姆雷特。他在讲的是一个为爱痴狂最后疯癫为爱死去的一个自杀的女子。然后我现在要带来这个片段，我会用这个方式让自己进入那个表演状态。我是奥菲利亚，那个河流一样的女人，双脚悬空的女人，血管割开的女人，服药过量，嘴唇发白，衣服塞进煤气炉的女人。昨天我停止自杀，我独自跟我的乳房待在一起，我回到了我的房间，那个囚禁我的地方。我撞开大门，让风进来，让世界的尖叫进来。我用手拆烂了我的窗户，我撕掉那些在床上、椅子上、地板上干过我的男人的照片。我放火烧了他们，我把我的衣服扔进火海。我从胸口拔出我的时钟，一声掀起。谢谢。接下来呢，很快是第三个角色，他非常快速，他是他跟身体跟静心都没有关系，他就是必须要透过一个怎么讲呢？就是因为他的角色起伏非常的大，他有时候要很开心，有时候要非常难过。就我举今年的例子，我今年2019年有演一个长达八个月的作品，它是一个沉浸式的表演。然后呢，他必须要跟观众有非常直接的关联，跟他们的 connecting。所以呢，我会借助一些工具，就是酒啊，让我自己可以在里面很快乐的进去出，啊，有时候觉得演员蛮好的哈，只有我有喝哈。那我现在就来代表这个来饰演一下这个片段。大家好，我是维勋管家，你们可以叫我 Mr. Gypsy， 欢迎大家来到维勋大饭店，我是你们今天的管家。我告诉你们个小小的故事，从前有一个国王，
拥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土地，还有非常漂亮的皇后，但是皇后有一天死了。我告诉你，国王下令所有的臣民必须穿着白色的衣服替他守丧，否则格杀无论。但是有一天呢，国王在散心的途中突然看到一个老人，啊！国王非常的愤怒，为什么呢？不是因为老人非常的老，是因为他从头到脚都是黑色的衣服。国王非常的愤怒，他在想怎么会有人不听他的道理？他拔起刀对着老人怒吼，啊！老人吓到跑进洞里，国王追了进去之后，怎么找都找不到老人，却传来一阵诡异的笑声。国王动弹不得，殊不知这个老人竟然是恶魔的化身。你凭什么要所有人满足你一个人的私欲？现在，我要取走你的命，替你的自大负责。不要，王说不要。好，那我们来玩个游戏。如果你猜对我的谜题，说不定我可以还一条生命。什么东西可以让日落变日出？什么东西可以让光变森？OK， 国王跟你们答不出来啊！啊 ，What？ I'm no answer， 啊 ，no answer， 没有关系啦。国王剩最后一口气的时候就被夹住了啊！剩最后一口气的时候，国王说：“给我七天的时间，如果再答不出来答案的话，我愿意赔上全国上下老百姓的命。”国王。跟恶魔达成了协议，恶魔放他出山洞。现在，你们想知道答案吗？你们是故事其中的一份子，要知道答案，自己去寻找。谢谢大家。我告诉你们，表演这个行当呢，又是行当哈。表演这件事情打开了很多想法，像是呢，它让我认识这个世界更多的面向。这个世界，因为我要靠近一个角色，我就会很好奇这个角色是怎么看这个世界。我会很好奇这个角色的好奇是什么东西。也因为每每碰到一个角色，我就会更认识不同的世界跟不同的自己。当然，我会更爱这个世界。现在呢，假如今天有人问我说，哦，你是原住民吗？我再也不会害怕了，我不会恐惧，因为对我来说这个问题就像是，哎，你今天吃早餐吗？啊，你有吃就有吃，有什么好骗人的？有就是有，没有干嘛要骗人呢？也因为这样子，这一次呢，感谢这个作品让我可以好好的重新检视自己。当我现在回想到现在一整年的时候，一整个生活的时候，我发现我自己改变了很多，就是我开始接受所有，因为演员的关系，我认识了我自己。表演，在表演的在表演的路上面，我曾经碰到很多原住民，但现在我只要看到同样是原住民的朋友，我会主动的告诉他，我也是原住民，你也是吗？我很开心可以在这里碰到你们，因为我知道我们的人数非常的少，但是我们能今天能在这里碰到，那是因为我们非常的幸运，我们很坚信我们正在做的事情，我们绝对不要放弃这一切，因为碰到的原住民真的太少，而且像是在台湾的人口比例上面非常夸张哦。汉人的比例跟原住民的比例是95:2，剩下的3.1是什么？新移民，他还比原住民多哈、哦，所以我们加分是有道理的，好，没有问题啊，不要开玩笑。所以呢，我会跟他们说，我们虽然原住民人口非常的少，而且现在台湾依旧还是有很多对原住民的标签。但有些标签我很喜欢，像是我们天生非常的乐观，我们天生非常的善良。虽然台湾，我觉得原住民的文化开始出现了乱层，但像这种天性，我相信我们会一直延续下去。假如我今天可以许一个愿，
碰到以前小小的我，那个胖胖的我，那个很焦虑彷徨的我。如果我有机会今天可以碰到他，我想要走过去牵起他的手，请大家不要拒绝我。我去找你不是因为你胖吗？我想跟你说，你可以看你的身体，我欢喜。是感恩。谢谢大家听了一连串听不懂的中文，我很开心可以跟你们分享这一切。我是来自台湾苗栗太阳族，我是赖浩哲，谢谢大家。We are going to farewell for this live event. So if you are here, please don't hesitate to stay here for last hour of us, because we are going to introduce all the performers in here and tell the story about the singing, about the life story. So that will be a really pleasure time. We have time to share this, all this experience for you. So see you in 20 minutes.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